Hello，大家好。这一期呢，我来讲一下由一个人的行为而想，就是想自己，由他人而想到自己。比如说谁呢？陈秋实。我呢看到陈秋实这个视频吧，今天我刚刚看到，有一段是在推特上面的，不过推特上面发的比较短，而且呢也不清晰。现在我看的是 YouTube 上面的，哎呦，这个看的我就是百感交集吧，百感交集。你看，说一下陈秋实呢，他在年30的晚上，这疫区武汉嘛，他坐最后一班高铁直接到了武汉火车站，他要去报道这场疫情的就他的真实的新闻要报道出来。他作为一个公民记者嘛，也是一个责任。你说我说什么，只能说敬佩了，我只能用敬佩来形容。这不是他，实际他有两重危险，一种危险是病毒本身的危险。Hi, hello, yeah, fine. 这个一种危险呢是那个，就是我想了啥？一种危险是病毒本身它的危险，因为你到武汉了，你太危险了。你看他说的话。你好，我是陈秋实。现在是1月24号大年30晚上10点多，我在武汉汉口的火车站。现在我旁边，他是这个病毒本身就危险，说白这个病就是不治之症，没有药给你治，没有特效药。疫苗说连美国都没有，我觉得中国就更不可能有了，因为中国的医疗水平离美国差得太远了，美国都没有，所以得了这病只能听天由命，就没有什么别的话说了。还有我发这个视频表达我对陈秋实这位老哥吧，因为这位老哥应该比我大，最多大个10几岁吧，我估计啊，他应该年龄在40岁左右，太牛逼了。我会关注他，通过他来了解武汉更多的真相。想到这个，我就想起来了，说我给这个中国的人民说怎么度过了，说怎么生活，因为我们日子还得生活，怎么就是活下来了。我想了几个主意，包括我也看了一位博主的视频，就是九哥丹尼尔吧。我通过他的视频呢，当然我也想了许多啊，第一，我觉得各位朋友要做到这几位。第一，你要跟别人处于自我隔离状态，就是你不要见人，尽量减少见人，不要说减少社交，就不社交，就在家里面待。反正你过年了，放假7、8天，你就在里面待呗。你在里面一待呢，那你要跟家人接触吧。好的，你跟家人呢，每个人一个房间，隔离，自我隔离，吃的饭碗都固定，全部隔离，就这样控制住。好，在家里面也戴口罩。第一点，完全自我隔离。第二点，如果你不幸染病，又要处于完全隔离状态，你就一个人在家里面，等，说白了就是听天由命。有人说，那你不要去医院，说你要去医院，武汉的人民你现在得病了，当然得的可能是感冒啊，普通的感冒，
你去医院，医院里面是危险最高了，医院是危险程度最高，因为医院里面有好多确诊的病人，那病毒都互相传染、交叉传染。武汉的医院，它的能力根本已经没有办法承载去治你们这个病了，它的能力不够了，床位都不够。我看好多人有3具尸体吧，我看到视频，3具尸体躺在走道上，没人管，因为武汉它的床位不够了，它的医疗人员是有限的嘛，医疗资源。还有一个，它就算有床位，它也治不好你的病，因为没有特效药，美国都没有，中国能有吗？你去了也没用。另外，你感冒了，你不一定是这个新型的这个就叫武汉肺炎，你不一定。结果你去了医院，说不定就染上真的武汉肺炎了，明白？就你一开始你虽然是感冒了，但是你可以扛一扛，你就扛过去了。你要真的说我要去凑热闹，我怎么样？医院里面全部都是病菌，人家医生都黄画符什么都弄好，你这病人我看到排队的没几个，搞的这个病而且这个病毒很神奇，不光好像飞沫可以传染，它通过这个眼睛都可以。你这家伙你去那地方人多的地方太危险了，不要去了。这是第二个，就是你一旦生病你就自我隔离吧，就是听天由命等死。第三个是你保持积极的心态。你怎么打发时间啊？在家里面下载电脑，下载影片、电影，好好看电影，什么电视剧好好看，就在家打发时间。要不然你在家里面也憋着啊，是不是？这是第三个。第四个，对所有吃喝拉撒，记住了，就是不要大吃大喝，什么都不要管，就吃粗茶淡饭。还有，不要说这个已经封城了，我们把自来水都放自来水，完了家里面囤一堆自来水，不要囤，因为你把这自来水放出来囤着，说不定就有病菌了。因为有人说为啥？它可能放了水，可能本身就不干净，然后你在那一囤个7、8天，我就问你，那水臭不臭啊？你还能吃吗？绝对不行。去买那个矿泉水，那种大瓶的，美国的好多是大瓶的，然后按照计划每天都定时定量喝一点点，你不要猛喝啊。吃的饭也是的，吃了能饱就行了，你不要吃的太饱，因为你要有计划的去度过这个半个月。我觉得这一封起码得封半个月吧，就起码你必须要不能胡吃海喝，绝对不行。你比如说什么生的东西啊，什么都不要吃了，什么炒个热菜啊，炒个什么，包括宫保鸡丁啊，还有鱼香肉啥都不要弄了，就粗茶淡饭，吃饱了就行了。喝的什么都不要喝，就喝点水就完事了，就这样。还有保持好通风，比如问题是中国保持通风也困难，因为中国这雾霾严重，这他妈的，它雾霾严重，你要一开窗，那搞不好你没病都给你雾霾整出病了。你要说不开窗，那也不行了。所以这两难，生活在中国这个国家，它就困难嘛。另外还有一个，还有一个叫保持一种乐观的心态，就听天由命的心态。假如你真的被感染了，你说你不要传染家人，你也不要传染路人，你不要上街到处乱转。你说实在，你就听天由命吧，就保持好乐观的心态，把钱该花的花，说该怎么弄怎么弄了，就在家里面就等死吧。说白了，就只能看你的免疫力了，因为有一些病人他会自愈嘛，
就通过自己的抵抗能力战胜这个病毒。还有最重要的，不要相信共产党的话，不要相信了，你千万不要相信，你不要傻，不要说共产党一说，哎呦，放心，没事了，封城解除了，怎么样？还有说共产党说我们的医院有足够的医疗条件，我们的物资是充足的，我们什么床位都是充足的，你不要信。然后你这一信了，然后去医院去看病，这病共产党治不好你，你去了只会被传染，这病美国都治不了，就是绝症。所以你千万不要信，共产党一说大家放心啊，我们的物资充足的，我们的水和电都会供应的，我们的自来水啊什么都 OK 啊，完全没问题啊。你要记住，一定有问题，所以你必须准备好干粮在家里面。他如果越说没问题，证明越有问题，一定要记住，这是保命的。共产党说什么话？他说今天确诊了1000个人感染了，我告诉你，起码1万人。他如果说1万人，那起码10万人。你什么都不要信，一定要乘以10倍。共产党就是这尿性，什么时候是安全的？我跟你讲，就是武汉各级共产党那些当官的都来武汉上班了，那武汉就安全了。我就问你，现在那些武汉的领导、共产党的高官，他们的家人、他们的子女、包括他们自己都在哪里呀？你想想，他们都在哪里？不知道跑哪去了。根本不知道跑哪去了。他能管你这小老百姓吗？你小老百姓用共产党的话讲，江山是我们打下来的，就是不怎么说，江山是我们打下来的，也不是你给我的，明白？我们是打下来的，我们不是选上来的，明白？这江山，这个国家，枪杆子里面出政权。你看现在军管了吗？武汉现在处于军管状态，军队都开进去了。你以为他开进去是给你治病的？他就想治病，他都治不了。美国治不了，他去什么维护政权稳定的？好了，拜拜。